看看这个元宵节的黄昏，大家元宵节快乐。这一周真的像春天一样，看看我们旁边的小胖都解冻了，小动物也都出来了，哎呦，它好像受伤了。看看这个水碧蓝碧蓝的天，小河也都解冻了，好像一夜之间就解冻了似的。这是早晨的晨雾。